秋天一到，很多朋友都开始咳嗽。今天我们就快速介绍一个治疗咳嗽的中医外治方法。这个方法非常简单，不求人，自己就可以操作，效果还非常的好。好，我们伸出手掌，找到无名指跟小指之间的交叉位，位于横纹上面的这个位置。大家看到了吗？能够找到吗？好，然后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用我们的指腹或者是指关节，或者是点穴棒，都可以在这里边进行按揉。每天按揉3到5次，每次10分钟左右。如果感到酸麻胀痛，就说明按到位了。另外，在手背同样的位置，也可以在这个地方，在手背的这个指缝当中，也有这样一个位置。如果你按上去觉得酸麻，那你这个地方也可以进行揉按，也是可以来调理跟治疗你的这个咳嗽。如果你是用于日常保健，那数量我们随意，坚持一段时间就会看到效果。好，这个方法你学会了吗？